渔船啊，这一次真的损失惨重。深夜，渔港边巨大渔船被风吹到翻覆，甚至还有船只原本在海里，结果不敌强风侵袭，快要被吹上岸。这一台新的整个被翻掉，整个被翻掉。渔民看了心真的好痛，走进港口边往下一看，还有好几辆船只翻船。这也是嘉义布袋。6号晚间11点多，丹纳斯台风就从这里登陆，瞬间吹出15级阵风，外头被强风大雨吹得乱七八糟，就连渔港边船只也被吹得整船翻覆，甚至有的还被吹上岸。如此一来，渔船严重碰撞，造成损伤，损失恐怕难以计算。东讯吴新梅在嘉义报道。